如今要买一台20到30万元的 SUV， 你可能总会想着空间再大一点，舒适豪华配置再多一些，智能化能不能让我领先一代，自己开着也要爽，最重要的是能耗低。等会儿，你这要求也太多了，最少30万起步。哎，别急，还真的有这样一款车能够兼顾如此多的用车需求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最大开箱，有请我们今天的主角领克08。2023年，相信谁也不会拒绝电动汽车的安静平顺，不过续航和补能的焦虑仍然存在，加上还要满足城市、高速、轻度越野等等多种路况，在这样的需求之下，一套高效的混动系统就相当重要。那我们首先来开箱领克08的动力总成。 EMP 相信大家并不陌生，那领克08能有什么不同呢？一句话总结，领克08的这套 EMP 就是 EMP 超级增程电动方案的集大成者。这套系统的结构并不算复杂，在车辆的前轴有一套 DHT EVO 双电机电驱系统，分别是 3DHT EVO 电驱变速器还有 PEP3 两个电机，除了电驱系统还有一台 1.5TD 电混引擎，其中 P1 电机主要负责发电，所以不参与驱动车轮，而是给电混引擎打辅助。它的位置在电混引擎的曲轴之后，相当于啮合在了飞轮端。 P3 电机位于 3DHT EVO 电驱变速器之后，可以单独驱动车轮。这台电机的最大功率达到了160千瓦，它也是驱动领克08的主力。再来看后轴上的 P4 电机，它和前轴没有机械连接，最大功率是156千瓦，可以直接驱动后轮，实现纯电四驱，一方面让车辆的加速更快，另一方面在极限状况下能让车辆快速脱困。经过我们实测，领克08的零百加速时间可以达到4.84秒。日常驾驶的过程中，动力储备也很充分。好，现在前面有个大车啊，我看现在60几公里、70公里的速度，然后我现在一脚油去超它，这个动力储备是非常充足的。相信在大家的印象中，高性能就会和高能耗划等号，那是不是意味着领克08的能耗非常高呢？答案并不是这样，领克08用了 3DHT EVO 电驱变速器，就是为了让电混引擎在全速域高效运行。我们和增程系统对比一下，由于增程系统是串联式，车辆在馈电状态下，增程器运转噪音增大，并且油耗还会升高，而领克08则可以实现电混引擎直驱车轮，传动损耗更低，这也就意味着高速的能耗更低。与单挡变速器混动车相比也有区别，这是一张发动机万有特性图，描述了发动机转速、扭矩、热效率的关系，因此调节转速、扭矩、输出功率就能让发动机运行在高效区间，但是电机的调整范围仍然不够，这时候领克08就用上了混动专用的 3DHT EVO 电驱变速器，实现全速域的转速、扭矩调整。比如在起步加速阶段用一档，高速巡航阶段用三档，加速超车降为二档，配合 P1P3 两个电机，在各种工况下都能确保发动机运转在高效区间。实际结果也是如此，在我们的实测中，领克08在馈电状态下油耗表现也相当优秀，为6.72升每百公里。领克08的 EMP 超级增程电动方案在性能和能耗之间做到了平衡，真正实现了高速不软、长途不虚、越野不慌。我们现在把领克08开起来，看看驾驶的感受究竟如何。这辆车基于 CMA EVO 架构打造，前麦弗逊后多连杆式的悬架结构，加上航天级七系铝合金前防撞梁、 CBS 加强块热成型钢 A 柱、一体式热成型横钢门环，还有2000兆帕的车门防撞横梁，车身防撞用料还是比较扎实的。日常在城市道路上行驶，领克08的转向手感随速度、随角度的建立特性都非常优秀，阻尼的建立特性恰到好处，同时滤震维度也是令我比较惊喜的。我们这辆车拥有21英寸的大轮圈，小颠簸过滤的很干净，是比较顺的，遇到桥头跳这种大的颠簸也可以很快拉住车身，稳定性比较好，并且伴有比较强的高级感。在出行中，另一个重要伙伴就是座舱。领克08在硬件、软件、服务这三个层面都有着不少的创新。我们先来看看座舱的大脑芯片。领克08用了安托拉1000 Pro 计算平台，2颗7纳米的龙鹰一号芯片，这也是第一颗由国内公司研发量产的7纳米车机芯片。这颗芯片的 CPU 采用了4大核加4小核的设计，算力达到了90K，GPU 有14个核心，算力达到了 900G。
两颗芯片集成之后 GPU 算力达到了 1800G， AI 算力有16 TOPS， 相当于两颗高通的8155。车内屏幕的素质也很优秀，中控屏幕尺寸有 15.4 英寸， 196ppi 的像素密度，显示足够细腻。我们实测这块中控屏幕的亮度达到了700尼特，在太阳最刺眼的时段依然可以看清屏幕上的内容。同时领克08还有我在其他车上没有见过的92英寸 ARHUD， 它有多大呢？大概这么大。即便你在距离 HUD 10米远的距离看它，还是比普通 HUD 要大不少。哎，你在这啥样啥样、啊、你哎，看电影呢，你看特别搞笑啊。对于驾乘人员来说，音响和座椅的体验决定着出行体验到底好不好。领克08前排座椅配备了通风、加热、按摩的功能，甚至后排座椅还配备了按摩。此外还有23扬声器的哈曼卡顿音响，功率达到了1600瓦。这两项配置我在同级别车型中还是第一次见到。仅仅有好的硬件还不够，领克08还用上了 Quantum Logic Immersion 3D 环绕立体声技术。这项技术可以把单声道、立体声或者多声道的声源计算成为 3D 环绕立体声，建立更自然真实的三维环绕声场。加上哈曼卡顿 Virtual Venue 虚拟场馆模式，通过对各个扬声器的音量、延时、混响的调教，打造出歌剧院、音乐厅等四大虚拟场馆。我们直接来听歌剧院这个虚拟场馆模式。领克08的计算音频怎么样？欢迎在弹幕上告诉我们。有了如此强大的硬件，领克08首次搭载的领克 Flyme Auto 车机系统表现究竟如何呢？我们先从设计说起。领克 Flyme Auto 延续了 Flyme 的简洁设计风格，在小窗模式之下，我能够快速操作不需要全屏显示的应用，还不会遮挡其他 APP 的显示。屏幕左下角还常驻一个 Smart Bar， 系统会智能的推荐关键信息显示在这里。现在我打开音乐之后，导航会显示在下面的这个 Smart Bar 上，然后点击这里又回到导航。而主桌面上的这个车模，你会发现到哪儿都是一镜到底跟着显示的，如然空调让车辆智能的帮你选择空调模式。我特别喜欢的如然引擎的实况桌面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从操作上看，领克 Flyme Auto 的流畅度相当高，日常使用不会有卡顿的感觉，拖拽跟手，点按响应迅速，和手机的流畅度几乎就是一样的。最后我们说说应用生态和服务。目前你可以在这套系统中找到最常用的 APP， 无论是影音还是导航，相信能够满足你日常的使用需求。还有不用下载直接使用的小程序，打开就能用。Flyme Auto 还能共享手机的算力，在车机上直接打开手机的 APP， 这在安卓系统里还是第一个，体验相当炫酷。哟，佳明，中午干嘛呢？摸鱼呢，摸鱼呢。嗨，这么热天，赶紧上车来，车里也能玩游戏。点这个互联，然后就能看到你的手机。哎，你确认一下连接，它就能连接上了。哦，这么快。然后现在呢，你点击这里，你看。手机上所有的应用都在车机上显示了。哦，神奇，这可也是大屏幕看起来爽多了。对，大屏比手机上玩起来爽。哎呀，流畅度也很好啊。对吧，非常有意思。未来 OTA 升级后，通过 UWB 技术，车主可以用手机解锁并且发动车辆。通过领克 Flyme Auto 和足够强大的硬件布局，领克08的智能座舱体验非常优秀，尤其是流畅度、应用生态的表现足够强大，手机与车机做到了无感互联，已经具备相当高的成熟度。前有华为，后有魅族，有手机基因的厂商做出来的车机系统确实都高了一个 level。 如今在20到30万元的混动 SUV 市场，仍然是合资、自主、新势力厂商三分天下，还没有一款像 Model Y 一样真正意义上的爆款产品。综合这些车型没成为爆款的原因，那就是产品力不够均衡，而领克08恰好就是一款在产品力、机械素质、驾乘感受、智能化等等多个方面表现更均衡的那个选手。那么你会选择购买领克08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这里是42号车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